上期说到，为了对抗三体文明的侵略，人类想出了面壁计划。被选中的4位面壁者都有调动全世界资源的权利，且任何决策哪怕再荒谬都不用向任何人解释。前3位面壁者的资历显然能够胜任面壁者，可第4位面壁者却是普通人罗辑，这又是为何？时间先往回倒一点，罗辑和女伴一夜风流后从酒店潇洒离开，岂料刚一出门就遭遇了车祸。罗辑幸运地躲开了，但女伴却当场身亡。随后罗辑被赶来的警务人员带到了一个地下人防工事中，坐在罗辑面前的是咱们第1部的老朋友史强。接着史强带着罗辑登上飞机，去往美国纽约参加联合国大会。主席台上，秘书长宣布了面壁者计划，并公布了4名面壁者的名单。当罗辑听到自己名字时，整个人都惊呆了。他忍不住问秘书长：“为什么是我？”秘书长回答：“这需要您自己找出答案。”罗辑说：“我只是个普通人。”秘书长笑答道：“在这场危机面前，我们都是普通人，但都有自己的责任。”罗辑崩溃了，他说：“我是个今朝有酒今朝醉的人，根本不在乎人类文明的延续，为什么选中我？”秘书长回答：“罗辑博士，说句实话，我们对此也百思不得其解。正因为如此，在所有面壁者中，您所能调动的资源是最少的，选择您确实是历史上最大的冒险。”罗辑坚定地回复道：“那么请容许我拒绝，现在我将放弃面壁者的身份，放弃被授予的所有权利。”秘书长笑着点了点头，答道：“好的，罗辑博士，您可以做任何事情。”看着秘书长的神情，罗辑瞬间明白自己已经无法摆脱面壁者的身份，因为从此刻起，面壁者的一切行为都将被视为面壁计划之一。他嘴里的放弃自然也会被当作计划里的一环。罗辑无力地走出会场，突然黑暗中猛地窜出一个人影，对准罗辑开枪就射。罗辑中枪倒地，要不是史强提前给他穿了防弹衣，恐怕他就要命丧于此。史强告诉罗辑，不论是先前的车祸还是这次暗杀，都是地球三体组织 ETO 有预谋的谋杀。ETO 想要杀罗辑，等于质子和三体人想要杀罗辑，他们恐惧罗辑。罗辑身上一定有能够震慑三体人的某种东西，所以联合国希望罗辑能够找到自身令三体人畏惧的原因，或许那便是破局的关键。与此同时，在质子的召唤下， ETO 残党聚集在了一起。由于三体人无法窥探人心，为了对抗面壁计划，质子制定了破壁计划。破壁人有权调动地球三体组织的一切资源，可以利用质子监视面壁者的一举一动，通过分析每一个面壁者公开和秘密的行为，破解他们真实的战略意图。每一位面壁者都有一位针对他的破壁人，只有罗辑没有，因为他将直接与主对决。那么罗辑究竟会怎么做？面壁者和破壁人又会迸发出什么精彩的对决？就留待我们下期再来分享了。解说节奏很快，喜欢的观众可以去支持一下原著。如果觉得我的解说还不错，欢迎点赞订阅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